抓一个嘣一个反和弦抢拍，叭叭做一个小动作，3连音哒哒哒，或是 syncopation， 叭叭叭叭叭叭，切连音，嘣嘣嘣，过门，嘣嘣嘣，然后锁住，然后再啪啪啪进来。各位，大家好，我是李树全。上一次我们聊到，我从那个车库小小的录音室，跟几个同学、几个朋友，从人家地毯店丢出来的地毯，我们把它收回来，从垃圾桶里面收回来，然后把这个地毯全部的贴在我们的车库上面来隔音，然后我们在里面做乐团的彩排，那就是我的一个小天地。但是我知道，在车库里面做，永远踏不出去。后来我就在好莱坞的北边有一个区域叫做 Van Nuys。这个区域有点就像是我们台北市的比较稍微偏外围一点的，像板桥这样子，但是还是很多人住的商业地区。我就在 Van Nuys 那个地方，透过广告，报纸上的广告、出租广告，在一条马路叫做 Saticoy 这条马路上承租了一个商业空间，然后这个房东呢很愿意帮我去做隔间，然后整个特别为我们做隔音，然后我可以把我的录音室设在那个地方。当然他并不说什么伟大的隔音，他只是把一个跟隔壁墙壁做一些厚厚的隔音，里面的隔音当然还是我们自己要去做。我从1979年那一年开始，我就正式的把我的录音室从在原来的车库开始迁到这个商业的一个区域，正式的开始做广告，然后在当地的杂志，有一些杂志叫做 Music Connection， 在当地也有一个杂志叫做 Recycler， 是每一个礼拜出来的。Recycler 就专门卖二手货的这个地方，我在上面固定的有一个 display ad， 就是一个固定的图案的这种广告，蛮大一个区块，所以每一个月的开支很大。以前在车库里面没有什么开支，本来就住在这边的，但是一旦你有了商业的办公室、商业的这个空间的时候，每个月的月底就是要付出那个房租，水电费也完全不一样了，员工的薪水都开始一个个开始累积起来，员工的薪水之外，还有员工的健保、保险，一大堆这些东西全部都开始增加了。那段时间我记得大概前后3-4年的时间，非常非常压力很大，财务上更是每一个月到月底要挤出那个薪水，挤出租金、房租，好痛苦。好几次我走在走廊上，几乎都快崩溃，就到月底我怎么缴这个房租，我员工的薪水怎么缴得出来。那几年非常的穷，但是其中有好多美好、最美好的回忆。1979年那一年，我的录音室里面常常来一个客户，他叫做 Julia Rinker。 如果各位还记得的话，有一部非常非常红的电视剧叫做 Three's Company 三人行，在台湾那个时候听说也是非常流行的一个电视剧，一个喜剧，每一天都有的电视节目。在美国也不例外，每天都是一集一集的出来。三人行的那个主题曲，你一打开在 YouTube 上点进去 Come on knock on my door， 唱那首歌的主题曲，它就叫做 Julia Rinker。 她是我的录音室里面的常客，常常来。但是有一天突然录音室里面电话铃声响了，那个时候我们没有手机，所以如果要找任何一个人，都会先跟家人留言说，今天我会在哪个地方，这是我的电话号码，这个地方的电话号码。所以如果有急事的话，就要拨到录音室里面来，或到一个室内电话。
我接起电话 ，looking for Julia Rinker， 在找 Julia Rinker。Hey Julia, you got a call？ 那 Julia 就跑过来接了电话。我看她在讲电话的时候，整个眼神完全突然之间变了。本来我们都在开心的说笑话，突然之间，那个严肃的面孔，然后慢慢开始看到她泪水从旁边滴下来，我就感觉不太对了。最后，她缓缓的把这个电话最后挂起来。我们旁边2个人转过来 ，Julia, are you okay？ 你还好吗 ？Julia 这样说 ，David, my dad just died。他说他父亲刚刚过世。我听到这句话，特别能跟他有同感，因为我16岁那一年。我的父亲也过世了，我知道那个痛，我知道过去他跟他的父亲感情是非常的好。然而这个时候亲眼看到他接到这通电话，告知他父亲过世了，隔了大约2个礼拜 ，Julia 办完了丧事。然后又回到录音室，拿了一张纸过来说 ：“David, this is what I wrote for my dad。”这是我为我父亲所写的。我把这张纸一看，它上面写的 “Goodbye for now”， 就是暂时跟你说声再见。我看到了之后，感受好深刻，因为我自己的父亲也在几年前走了，我就突然拿着这张纸冲到我的钢琴前面，我也不知道，突然之间灵感就一直出来，一直压不住的灵感就在钢琴上开始弹出来了。我记得大约不超过30分钟的时间，我就把那张纸全部填上我的和弦，做了很多的记号，我就把这首歌写完了。各位朋友，如果你今天手上还有当年那一张赤纸那张专辑的话，里面有一首歌叫做 Goodbye for Now， 就是 Julia Rinker 所写的。后来我就把这首歌收录在我的赤子的专辑里面。这首歌其实也是多年来我非常喜欢的一首歌，叫做 Goodbye for Now。 在那几年的时间，我们录音室里面陆陆续续来了很多来自各个地方的客户，几乎可以说来自全世界，有中南美洲的客户，也有来自亚洲的。其中一个客户叫做 Dr. Money， 其实他真正的名字，我老实说，我讲不出来，因为他的老婆常常跟他一起来，每次都跟我说 David, this is Dr. Super， 他是个印度人，那个名字超长的。我不瞒你说，我现在到今天我还是讲不出他的名字来，你等我一下，因为我后来去 Google 他的名字，叫做 Subramaniam。 反正总而言之，我那时候怎么讲都讲不出来。他老婆在旁边说 David, it's okay, just call him Dr. Money。 所以从那个时候我就称他为 Dr. Money。 在那个时候他会带这个印度的一个有趣的乐器叫 sitar，但是他最特色的是他拉那个小提琴。嘿，我看过很多拉小提琴的人都很棒，但是这个家伙拉的小提琴是有那种古典印度的风味哦，完全跟一般的那种美国或者欧洲那种小提琴拉小提琴的完全不一样。你如果有机会上 YouTube， 我大力推荐。印度有很多拉小提琴的音乐大师，拉出来的那个味道完全跟西方的小提琴完全不一样。如果你今天要问我
到底差别在哪里？如果你是对音乐有兴趣的，我现在告诉你，你知道西方的音乐是有一个音阶，我们叫做 scale， 哆来咪发嗦拉提哆这个 scale。在我们东方的音乐，我们叫 pentatonic， 五弦音，就是像钢琴上的黑键那5个声音。然后印度的音调我们叫做 Lydian， 就像爵士音乐里面有好几种不同，大概有7种不同的音阶。OK， 有 Lydian Fijian 一大堆这种不同的 scale 音阶，但在印度的音阶里面都跟这7种爵士的音阶是不一样的。但在印度的音阶里面，是在第6度的时候，它降了一个半音下来，所以它有一个特别他们自己印度的音阶在跑，所以他拉着他的提琴的时候，拉出来的感觉跟西方的音乐是完完全全不一样的。OK， 但是有趣的是 Dr. Mani 每一次都会带了3-5个乐师跟他一起进来，有的时候是打击乐器的，有的时候是不同乐器，但是这3-5个乐师都是高手中的高手。但是我从这个过程里面，我大概前后跟 Dr. Mani 合作大概6个月的时间，因为他大概在我那边做了2张专辑，所以我大概跟他合作6个月的时间。这6个月的时间里面，我发现每一个不同的乐师都有非常不同的才华，他们对他们的乐器有完完全全不同的，我给他一个词叫做敏锐度。我们每一个人，老天爷都给了我们不同的才华。有些人很会算命，有些人会看到一些我们一般人眼睛看不到的。我常常会听到一些旋律，甚至在做梦里面，我都会听到一些旋律。我在我的枕头旁边都有一个笔记本，我随时早上半夜一醒来，或是有时候在梦里面，我会听到一些旋律，我马上就抓着这笔记本，要开始把东西写出来。甚至我在我的枕头旁边都有一个卡式录音机，马上就开始录下来，把那个旋律录下来。我想每一个人在不同的领域里面，我们都有不同的敏锐度。有些会感觉很神奇、很超人的一些能力，我并不会把它看得这么神奇，我把它归类为敏锐度。就像有些人做服装设计的，他们可以抓到那个美感，是我没有的。当我看到 Dr. Mani 带着他的这几个合作伙伴来我们这边录音的时候，每一位乐师都有不同的专长跟敏锐度，就是透过这些不同的敏锐度结合在一起，他创造出最棒的那种交响乐，最棒的音乐出来。我今天想跟各位朋友分享的一件事情，就是如果无论是你从事音乐，从事任何创作，你一定要想办法跟不同的人团队一起合作。因为我常常看到有一些人，他们非常非常有天分，但是他们把自己锁在一个小房间里面，自己在那边做。我们做音乐的人坐在这些喇叭的前面，如果超过50分钟一直听那些音乐从喇叭里面出来，我们的耳朵会疲倦，我们会麻痹了，到最后很多音都听不准了，走音的也听不准了，很多混音的时候都听不准。我一定要强迫我自己，每45分钟我在工作的时候，我一定要站起来，离开喇叭，出去10分钟喝杯水，然后再回来。但是更重要的是，我每做一个案子，尤其是在做混音的时候，我一定旁边要有另外一个人，多一个耳朵来帮我听会不会走偏。原因是我们在任何一个环境里面一久了以后，我相信从摄影的角度，从做音乐的角度，我们都会开始麻痹，我们会变得太主观。唯有透过团队
大家互相互动，然后彼此每一个人有不同的专长跟不同的敏锐度，他们看到的东西从不同的角度，把这些才华结合在一起，你才会做出一个真的很棒的作品。那个作品不会太主观，也不会走得太偏。Dr. Money 教了我这个最重要的一个关键，你一定要想办法跟团队合作，千万不能一个人窝在家里面，你要想办法，不能闭门造车。我们老祖先教我们的最基本的一个功课，不是什么新鲜的东西，但是我们常常会忽略，会忘掉。允许我今天在这边不断的提醒各位，一定要跟团队合作。在那段时间里面，3-5年的时间，我们的录音室里面有另外一个客户，他叫做 Delores Publishing， 我的名字已经记不太清楚了，但是我记得是个 DEL 开头的一家公司，它是个意大利的名字。当时他在好莱坞是一个非常非常有名的一个音乐出版公司。什么是 Music Publisher 音乐出版公司呢？就是他代理了很多不同的创作人的作品，这些作品往往送来的时候是一个很粗糙的状态。Delores 这家公司会把这些作品做出叫做 Publishing Demo， 就是出版用的试听带。所以他会把我的录音室有时候一下包下来3个礼拜，有时候1个月全部包下来，把一个整个房间包起来。Delores 这个 Publishing 这家公司的老板，他收集了很多歌之后，第一件事，他先找一个非常专业的 arranger 编曲。这个编曲一般都是在钢琴上，他把这些曲子，这些加了一些很棒很棒的和弦，很专业很漂亮的和弦加进去。在音乐里面有一个东西叫做 cadence， C-A-D-E-N-C-E， 中文翻成段落。做音乐就像是做一篇文章，有阴阳顿挫，有逗点，有冒号，有句点，有惊叹号。在音乐里面，我们每8个小节叫做个小的 cadence， 大于16个小节我们称它为中 cadence， 32个小节我们称它为一个大的 cadence， 一个大的段落。在每一个小的段落的时候，结尾的前面一点点2-3拍的时候，我们让观众知道说，这边是一个小段落，我们在和弦上会做一些小的变化，可能抓一个嘣，一个反和弦 inversion， 叫做反和弦，或是叫做倒装和弦。有的时候我们在那边抓一个第7度或第9度，嘣跳出来，让你知道说这边是一个段落开始出现了。然后在节奏上面，我们可能做一个小的抢拍，做一个小抢拍的一个动作，在第8小节的 ending 的地方，结尾之前做一个小动作，让听众耳朵可以知道，这是一个段落了。到了16个小节的时候，我们在和弦上，我们会可能做一个更大的一些动作，可能做一个小动作，在钢琴上加一个11度和弦，再反过来13度，再反过来6度，或 suspension 做一个4度的，或是6度或者2度的 suspension 的和弦悬在那个地方。然后呢，甚至在鼓的地方，我们做一个 triplets， 3连音，哒哒哒，或抢拍，叫 anticipation 抢拍，或是 syncopation， 叭叭叭叭叭叭，切连音，做这些小小的动作。在第16小节的时候，在第32小节尾巴的时候，我们可能做一个大的 cadence。大的 cadence 就是在和弦上，我们嘣嘣嘣回到一个大的和弦上。那我们可能在节奏上，可能是做一个过门，嘣嘣嘣，然后锁住定住，然后再啪啪啪进来。我们会透过这些的专业的手法，把一个很粗糙的作品，把它修饰成为一个可以拿到台面上的专业的一个作品。Delores 这家公司，他就会请了一个编曲的人，把这首歌开始在钢琴上编得很棒很棒很精致，然后他只带
1个乐师、2个乐师，顶多不超过3个乐师，可能是一个钢琴、一个贝斯、一个鼓，就如此而已。最后加上一个 vocal， 做出一个东西叫做 publishing demo。当时我永远都不太了解，为什么他们的 demo 做的都这么的简单？有一些歌的确很棒，难道他们不想把整个音乐加了很多吉他，做得很丰富，或吉他很多吉他 solo 吗？他们全部都没有。各位，他们之所以没有，是有目的的，不是没有原因的。之所以他留了这么多空间，是要让将来的艺人、唱片公司听了之后，有更多丰富的参与的空间。如果他现在把所有的东西全部都填满了之后，后面进来的艺人或唱片公司或制作人，他们就不会有那个创意的空间可以塞入进来。所以呢，他们做得很成功的一个因素之一，就是把这个做到刚刚恰到好处，但是不饱满。这是他做对的第一件事情。做对的第2件事情，就是他每一次都会带一个很棒的歌手进来。这个歌手，我们有一个专有名词叫做 studio singers， 就是在录音室里面的，专门在录音室里面唱和音的这些和音天使。在台湾、在亚洲、在全世界，在录音室里面、音乐界里面都有这些专业人士，他们唱的个个都比我们这些歌手唱的都好。不瞒你说，每一个这些 studio singer 都比我更会唱 ，OK， 真的唱得很棒。他们可能外表不是那种帅哥美女之类的，但是他们在音乐上非常非常有天分。他们走到录音室来，你要他唱第3部、第5部、第7部和音，他马上唱给你。他们改变各种声音音调，他们都可以调整，你要什么他就给你什么。这种专业的歌手叫做 studio singer。在台湾，我最爱的一位 studio singer 叫做马玉芬。你可能在我的唱片里面有听过一首歌，叫做《给你的一封信》。这首歌就是我跟马玉芬，也是马昭君的妹妹合唱的。她的声音我好爱好爱。在好莱坞 Andrea Robinson 一大堆这些常常跟我合作的，跟 Madonna 合作的这些歌手，都是我们的好朋友，非常非常要好的好朋友。这些歌手都是我们所谓的 studio singers。 Dolores 这家出版公司会把这些 studio singer 一天会带来1位，然后他就只唱2首歌。我在这边透露一个小小的 pebble， 他们不是让这个歌手在前一天或前1个礼拜练好歌，花很多时间去练歌。他们到了现场，听了这个钢琴弹出来，然后看了这个谱子之后，他们是每4个小节录一点，4个小节4个小节录。每一首歌大概花2个小时的时间把它录完，然后我们再花2个小时的时间再去做混音啊 mix 之类。他们一天大概录2首歌。我要在这边告诉各位，你录音的时候，我们的责任是要把一个很平庸的作品把它唱活起来。如何让这些歌手，让这些进来的 studio singer 看到了这首歌，看到了歌词歌谱之后，他在之前没有任何彩排，进来之后他看了以后，他开始用不同的口音、哽咽的声音、开心的声音，各种不同的方式，然后用抖音、用 ad-libs 自由发挥的一些空间，在后面标音这些东西，把这首歌的情绪，把这首歌所要展现出的所有的感情，透过他们的声音跟技巧，把这首平庸的歌把它唱活起来，赋予它新的生命。你真的想一想，贝多芬第9交响乐，噔噔噔噔，只有4个音符，但是他在这4个音符里面
一直在做不同的变化，最后透过这些交响乐，把整个这个东西呈现出来。音乐也是如此，都是从一个平庸的东西，然后把那个感情赋予给他。我就在前后这2-3年的时间，跟 Delora 这个 publishing 公司在合作，我就看到每天进来这些专业歌手，他们是如何把这些东西录出来，他们如何换气，如何抖音，抖，刚好就抖在那个拍子上。如果你对音乐有兴趣的话，我留最后一句话给你做参考，不是我说的，是在录音室 Delora 先生跟我讲的这句话。他说 David， 标歌不难，收才是最难的。放不难，但是一个艺人知道如何收，那才是他真正的实力。就如同我们看一些很棒的演员，他们在飙泪的时候，最会演的演员是哭的时候不流眼泪的哭，但是观众就已经感动到流眼泪。那个天天在那边大吼大叫然后哭的，反而没有办法感动观众。在音乐里面也是一样，有的时候我们如何在一个澎湃的感情之下，我们想办法用收，然后让听众听到的时候才真正进到那个情境里面，那才是最大的一个挑战。我们今天先把这几个录音室里面的小 pebble， 过去一些有趣的经验，在这边跟大家分享。我们下一次见。